欢迎来到小五故事会，今天小五带来《望谢深知身在情长在》第81集，跪枕鸳鸯情切切，灵被鸾凤意绵绵。纵然心里再不舍，魏无羡还是跟着父母上了车，坐在后排降下车窗，看着兰家和江家的人，笑靥如花的摆了摆手，最后视线粘在兰湛脸上。随着车子缓缓启动，粘在二人眼神中的那根线越来越紧，最终在车子汇入车流之际崩断。因反弹的力度过大，让兰湛莫名一阵心悸。魏婴的父母一整晚的状态都不对劲，白天婚礼的时候两个人对兰湛还是亲切有加，到了晚宴上却疏离了许多，尤其是未来岳母一整晚都心事重重的样子。忘机，我们回家了。蓝曦臣一手扶着江燕离的纤腰，目送江丰年夫妇和江城离去。无意间扭头才发现自家弟弟依旧痴望着魏无羡离去的方向，这对小情侣还真的是一时一刻也不能分离。人家爸妈只是多日未见儿子，让其回家团聚，在弟弟这里居然给人一种被棒打鸳鸯的感觉。蓝湛收回自己的视线，微不可察地叹了一口气，藏起心中那一抹隐隐的不安，转身走向自己的车子。蓝家别墅，一条由玫瑰花和百合花点缀的花路从大门口一路延展到二楼蓝曦臣的房间。打开房门，首先映入眼帘的不是那张低调中透着奢华的大床，而是床上用玫瑰花爱心中间的那一对布艺小人，一个西装革履，一个婚纱曳地。重点是两个小布偶不是手挽着手，而是紧紧抱在一起，嘴巴贴着嘴巴。这一定是阿羡那个鬼灵精弄的。江燕离俏脸一红，立马猜到了这一切出自哪个高人的之手。怪不得阿羡布置房间的时候说什么也不让我进来。见江燕离满脸羞怯，蓝曦臣连忙过去想要把布娃娃拿走，结果一把没抓住，反而让布娃娃由站姿一下变成了睡姿。这下江燕离的俏脸更红了，连忙转身看向床尾的储物格。储物格里摆着一套陶瓷工艺品，假山流水喷泉吸水时的盆景水景观，这不是重点。重点是盆景中间有一个白白胖胖一丝不挂的小瓷娃娃，正在舔着小肚子，扶着小鸡鸡一脸惬意的开闸放水。不用问，这也是某个淘气包的杰作。累了一天，早点休息吧。蓝曦臣目光在房间里扫了一圈，确定魏无羡没放其他奇奇怪怪的东西之后，这才放下心来。我去洗漱一下。等江燕离走进浴室，蓝曦臣着手处理床上的玫瑰花，掀开被子，床单是密密麻麻的花生、大枣、桂圆和莲子。这个阿羡居然还懂得这些。蓝曦臣哑然失笑，打算用床单将这些东西直接兜起来，一点点收拾，远不如直接换一条床单来的干脆。你去吧。刚刚出浴的江燕离穿一件合体的淡紫色睡袍，长发半干，含羞带怯的模样清丽脱俗，很容易让人联想到出水芙蓉。好，蓝曦臣做事从来都是按部就班，有条不紊，唯独今晚是个例外。匆匆洗漱完毕，就迫不及待地回到自己的新房。红酥肯放琼包碎，龙吟凤鸣声声醉。百合摇曳，玫瑰送香，跪枕鸳鸯情切切，灵被鸾凤意绵绵。夜风吹动窗帘，蓝湛静立在窗前，眺望着窗外的夜色阑珊。从回家到现在，他给魏无羡发了数十条微信，却无一条回复，电话打过去，又被一次次挂断。直觉告诉蓝，他的魏婴出事了。再联想到藏色晚上的神情，蓝湛断定未来岳母一定是知道了一些什么。虽然心里清楚这一天他们迟早要面对，可蓝湛不想自己的魏婴在自己看不到的地方一个人面对。想到这里，蓝湛毅然决然地抓起外套走出门去。他一定要回到魏无羡身边，狂风暴雨也好，烈日炎阳也罢，所有的一切他自己一个人承受就好。魏婴至纯至孝，不能也不该承受这些。那日魏无羡脸颊上清晰的掌印以及额头上的伤口，
再次浮现在蓝湛眼前。蓝忘机啊蓝忘机，你口口声声说爱他如命，却让他一次又一次因为你而受伤。这一次明明早就察觉出两位老人家的不对劲之处，为什么不早早的就驱车过去把他护在身后？好在夜已深，路上的车辆寥寥无几，老天似乎也在暗中帮他一路畅通无阻的就到了魏无羡家所在的小区楼下。